任安乐与我一起出生入死，荣辱与共，对我而言不仅仅是臣子，还是知己。将军，他们不知道你生气。他怎么可以穿得如此严厉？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他真的忘了吗？安乐以前从未见。我的习惯你都还记得？和殿下在一起的时光，承恩永远不会忘记。子渊，我也是。我虽然不喜欢酒，但我却记得你最爱酒。殿下，我已改名承恩。是我忘了，承恩。喝酒。大人，你这是在关心任大人吗？我是担忧安乐已对寒夜动心，这选妃宴他要亲手将寒夜推入帝承恩怀中。你说他能不能狠得下心？那大人是不是应该去看看任大人？